出去，不，别哭，把眼睛睁开。为什么用心灵针骗我？为什么不告诉我那些东西挂不干净？这些和你根本没关系。怎么没关系？你是我养大的，你算好的，都是你算好的。哪种情况下你才需要亏欠？难说啊，不过倘若哪天你看见我缠上亏欠了，记得跑远点，或者躲到背后去。我不躲。为什么要躲？那应该是个大麻烦。到头来，我是一个大麻烦。桑田忽如被风抓紧，翻涌云烟又如何断君往后千年。相思远上情妄念，无限旧山月收尽悲恋，而来瀚海星河抛却纷纷，一相欢皆是大梦枉然。何处成全龙井，何处坠入黄泥。这是谁家的竹熊崽子扔给我养了？夜里为何不睡觉啊？天冷。哼，你这是熬完了阴就来熬我吗？我不困。眼睛闭上睡觉。雪人说话。我想进龙。你想进龙？那你得先学一件事。什么？下回入龙，无论走哪条路，进哪间屋，一定要留根亏线在后。留线做什么？要是走丢了，我好顺着线去捉你啊。那年松云山上雪，还未说再见，雪尽染满山。别离生死后，归问红尘间，再逢是千年。可从风明月三千里，奈何天不许归期，要故人也能美雪十里。真不得，真不得，别回头，文氏，别回头。
生我入过无数的笼，也解过无数的笼，送过数不清的人，也见过数不清的灵像，却第一次看到有人声波灵像，光是杜陵都痛不欲生，玻璃灵像会是什么样的感受？何处坠出问题，无话无爱般的不偏不倚，若是因果坠入错过，将爱已累积，白明后一魂朝气，披上红雪相依，一朝花落无际，无力无想仍是少年气，不惧是缘风里。那年松云山上雪，还未说再见，雪竟然满山，别离生死后，会问红尘间，在风之千年，轮回出世无尽的黑暗，谁人春风里长眠，送一场寂寞梦里尘缘。那年松云山上雪，还未说再见，雪竟然满山，别离生死后，会问红尘间，在风之千年，可从风明月三千里，奈何天不许归期，那故人夜的美雪十里，让故人到来杯酒一问。文师，接你回家。雪然，回头。啊，真不到。